东哥，我们第一次来缎带网有什么好玩的？哎，他们服务人员说，我们可以请问门口的贝拉小姐。哦，这里有热门景点排行，你可以点进去看看。热门景点排行榜。哇，好多好玩的地方哦。嗯。想要看看这个。哦。完美收藏，刚刚存好几年。哦，这里哦，这里不是我们刚才走进来的地方吗？哦，对啊，这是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那我们快点去问门口的导览员吧。对，刚才导览人员正好在门口，我们赶快去问吧。